哎，有点重量哦。来，我们直接倒出来。哎，不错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筒子哥。我们今天一样来到大湖海钓场。现在钓节目鲈的机会是钓一次少一次了。天气会慢慢的变冷，到冬天就没有节目鲈可以钓了。好，我们期待今天能有好的咬况哦。我们准备一下，来去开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开好单哦，准备开始哦。期待今天有好的咬况啊！来，开门鱼来咯，斩咯！哇，不小只哦，不要掉！来，进来！哇，哇，粗的哦！这边啊，哇，开门鱼哦，大只的，赞！哇，来，再来一次哦！哇，来，再一次。这边，再一次，哇，来，再来一次哦，赞！过来，进来，哇，哎呦，哇！还好有用网子，多，来，再一次哦，赞哦！来，哇，赞哦！再来一次，来。这边呢，哇，再一次啊，哇，拉走，哦，来，哇，再一次。来，再一次哦！哇，直接丢到嘴巴里面！哇，过来，斩哦！来，哇，过来！对，来，这边，来，再一次啊，掉了。哇，来，再来一次啊！哦，赞！
哇，放枪啊！哇，真可惜。啊，99来一只，不要放枪了。来来来，来，我的下课鱼来了。来来来。哇！哎，随便啦。好，下课鱼哦，赞！来来来，加码一只，来。加码一只下课鱼，出来！哎呀，末班车，想要歌功末班车，啊！来，加码一只，来，再来一只，哇，大只的哦！来来来。啊，留100只给你，你今天寿星。来，再一只。哇，来，再一只哦。来，再来一只。哇，进来！哎呦，要掉了！来，再一次哦！哇，嘴边！哇，好，再一次哦！掉！ 11号，你的时间到了。哎，时间到，收竿了。好了哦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今天的成绩哦。今天应该是不错的，一定比昨天好。哎，有点重量哦。来，直接倒出来了。哎。 战绩不错，哎，10只哦，今天有10只哦，哇，还不错哦，有钓到那个版型都很漂亮的。好，我们来拍照。好来，我们看今天钓多少哦，来来来，哇，今天不错哦，今天还有钓到10只哎，真是太棒了。哦，这个那么粗，你看。 放个保特瓶在旁边哦，这个拉的是非常的刺激啊！哇，赞！好，我们来去回这10只，看可以回多少了。走，好来，我们看今天钓多少哦！来来来，哎，好好好，好，今天也是不错了，我们有钓到10只。好，好，我们来去找阿三哥领工钱哦，他其实现在在柜台。 好，来看我们今天领多少啊？来来来，今天领400块哦，哇，也是不错哦。哎呀，阿三哥说也是不错了哈。好好好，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钓完了，哇，今天比昨天好多了哦。今天钓10只，昨天钓6只。 我们今天回了400块哦，但是还可以啦哈。好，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次见哦，拜拜。